长老，弟子愿意以身作则，苦练神功，定不负您的栽培。望长老赐教。不可以！血影神功，丁爷，当时掌门将秘籍交给你，是为了让你炼化体内的噬魂石，你怎么可以交给众弟子？公然违反门规！非常时期，当然有不同的方法嘛。之前蜀山那套老门规已经过时了，现在这个情况下，只会限制蜀山的崛起。那你的意思是，门规可以不管不顾，大家可以为所欲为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，只是之前一战已经消耗我们蜀山大半，蜀山现在就像一个空虚的皮囊，一击即破。我教大家血影神功，就是希望能在最短的时间里面把蜀山的战斗力提升，这有什么不对？万一哪天又来一个魔宗，岂不是蜀山又要任人宰割？若不是亲耳所闻，我真的很难相信这些话是从你嘴里说出来的。当时青云向我禀报，我不相信，没想到这竟然是真的。原来是青云告的状。丁大哥，我只是担心你啊。没有什么好担心的，掌门，我的心思很简单，我只是觉得好东西就该拿出来和大家分享，不应该一个人独吞。前任掌门托我重任，我丁隐感激于心，现在继续传承，也是我的一番心意。掌门，如果你也想练血影神功，我立即把秘籍封上。血影神功十分危险，稍有不慎便会走火入魔。你应该明白，即使神功再威力无比，也不应该传授给这些刚入门的弟子。你这是想要了他们的命。神功练成与否，在于心性。如果心术正的话，就不怕走火入魔。你看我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不然当初你也不会推荐我做典藏峰长老。掌门，你这么担心，是不是在怀疑我们蜀山的弟子心性不坚定？掌门，丁长老自接任典藏峰以来，一心教导众人，我们相信以丁长老的实力，定会潜心修习，不扰心智。弟子愿意冒险，在丁长老的教导下练习神功。掌门，典藏峰一脉一直是蜀山的中坚力量，我愿意替掌门好好教导蜀山的众弟子，为掌门分忧。那个人一点都不像原来的丁大哥了。以丁隐的秉性，他不会说出那样的话。一定是赤魂石在作怪。大师兄，那天在阴风谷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绿袍好像跟他说了些什么，对他打击很大，才导致走火入魔。我从阴风谷把他救回来的时候，他已经没了气息和脉搏，是赤魂石的力量才让他起死回生。竟有这种事！一开始我也不相信，但现在看来，是当时丁隐伤势严重，意志薄弱，才让赤魂石的元神侵染了他的心智。以前丁大哥被赤魂石影响都会痛苦不堪，我们都能感觉到他体内的魔性。可是现在，就好像魔性与他融为一体，他的心意不再反抗，彻底被改变了。不会的，我跟他单独在一起的时候还是好好的，我看到他一直都很努力的控制，只是他心里太痛苦了，才会被赤魂石影响了一点点。他一定还有救，一定还有救的。真的有救吗？我从他的眼神里能感觉到不会错的，你放心吧，掌门师兄，我已经给我娘传信，让她查阅古籍，看看丁大哥到底出了什么问题。如今蜀山正是多事之秋，我刚刚接任，要处理的事务堆积如山，一时间还真有点焦头烂额。如果不是你的提醒，我竟然没有留意到典藏峰的异动。你和丁隐向来感情深厚，你帮我多看着他一点，不要让他误入歧途。好的，掌门师兄，
反正等我娘回信还需要一些时日，我打算拜访一下百草师叔，看看他对丁大哥的事有没有什么主意。一切小心，不要让丁隐误会，更加激发他体内的魔性。煮了半天，就这么一小颗啊！我倒是能煮出一大锅来，你能为那个丁隐全吃下去啊？我错了，谢谢百草师叔。起效了再谢吧。如果你说的情况属实，丁隐这次情况恐怕是很严重，赤魂石也不太好控制啊。不会的，我一定会治好他的。啊，师傅，你觉得这能行吗？傻丫头，身子病了，吃药便行。这要是心病了，可得医心呐。丁大哥，我是来赔罪的。赔罪？不需要这样吧？要的，怎么不需要呢？来，怎么像木头一样站着呢？快点坐下来吧。这个不会是鸿门宴吧？丁大哥，我之前是一时不能理解你，所以才跑到大师兄那边去告你状的。后来我仔细的想了一下，我想你这么做一定有你的道理的。咱们算是生死之交，总不能因为这个小小的误会就影响我们的关系吧？你真的是这么想？谁不想蜀山好呢？之前小张总是说我太过保守，做什么都规规矩矩的，成不了大事。你这么做，冒这个险，也许是值得的。反正丁大哥肯定是想为我们蜀山好。当然了，我跟你说过，我一心想为蜀山好。这个桂花饼是我亲手做的，花呢是在栖霞峰后山采的，现在开的正是时候。你快点吃一口，保准你满口留香。你这出戏真的演得太好了吧？如果我真相信的话，那不是已经死了？丁大哥，你听我说，我是太担心你了，你身上的魔气太重了，我是怕赤魂石影响了你的心智，所以才找百草师叔帮忙的。你服了这个丹药，说不定能够压制住你身上的魔气啊！你下毒害我，还要我乖乖听话吗？丁大哥，我是真的担心你，我怎么会害你呢？我做这一切都是想帮你，想为你好。想帮我？为我好？却下毒来害我？你没事吧？所有人欺骗我、利用我都可以，但是你不可以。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骗我。
我去做一些新的菜给你。丁大哥，我求你，你不要再这样。你这个样子，青云真的好害怕。玉儿，玉儿，玉儿，丁颖他还活着。他还活着。我放出去的手下从蜀山打听回来消息，丹臣子带着丁颖回到蜀山，丁颖就奇迹般的起死回生了。现在，丹臣子接任蜀山的掌门，丁颖成了典藏峰的长老。你确定？嗯。太好了，他还活着。可是他为什么不来找我？他心里其实还是在恨着我的，对不对？说不定是因为蜀山有事耽搁了，又说不定是因为他亲手杀了宗主和夫人，还没有想好该怎么来见你吧。我去找他。玉儿，丁颖现在需要你，阴风谷也同样需要你。宗主离世之后，神宗上下人心惶惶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该何去何从。玉儿，算我求你了，可不可以先不要去蜀山？你说的对，烈影神宗是我爹一生的辛苦经营，无论如何，我都要给他一个交代。召集所有门徒，在大殿集合，我有话要说。好。玉儿，以后这个位置就是你的了。我还是习惯站在旁边。参见大小姐。烈影神宗入中原以来，为江湖所不齿，被视为邪教。你们本是平民百姓，有家庭，有子女。但是自从被我爹抓进了阴风谷之后，便失去了自由。为神宗卖命，但也做了许多违背良心的坏事。其实这一切，只是因为我爹被仇恨蒙蔽了双眼，为了复仇不择手段。虽说他也是可怜之人，但是扭曲的心智，也终于将他推进了无尽的深渊。既然你们要我做主，
那我就决定还给你们自由。多谢大小姐，可我们入宗时都被宗主下了血咒，元神早已被禁锢，就算我们走了，也难以维持性命。我爹为了让我继承阴风谷，早就已经将血咒传授给我。我现在就给你们解开。血咒已破，从今以后，阴风谷再也禁锢不了你们。你们可以走了。大小姐，你让我们回去，我们该去哪里啊？是啊，大小姐，你让我们去哪里啊？是，当然是回你们的家，找你们的亲人呢。当初被宗主抓到这阴风谷，我们早已家破人亡，哪里还有回去的地方？在这里生活了这么多年，虽说当时不情愿，可时间久了，我们早已经把这里当做自己的家了。是啊，大小姐，是啊，大小姐，不愿意走，并非我们要从恶，可是外面的世界又好到哪里去呀？我们早已了无牵挂，这阴风谷好歹是栖身之所，大小姐，就让我们留下吧。是啊，大小姐，就让我们留下吧，留下吧。乌龟，这该如何是好？既然大家都不愿意走，那就把他们留下便是。我怎么可能让烈影神宗继续危害江湖？谁说要继续危害江湖？我们难道就不能有新的开始吗？新的开始？神宗如今已经不需要再采血，更不需要吸收什么新的元神。我想他们就算留下来，也不会做出什么出格的事情。我在想，之前你一直劝宗主走入正途，现在宗主已经不在了，若是你能带领我们神宗走向正途的话，这不也是一件好事吗？真的可以吗？为什么不可以？我五鬼虽然做惯了坏人，但是只要你玉无心一挥手，我照样鞍前马后，尽心辅佐。我等愿意追随大小姐，鞍前马后，尽心辅佐。众望所归，就不要再推辞了。好，既然大家都愿意留在阴风谷，那就留下来吧。感谢大小姐。你们从今以后要放弃心中的邪念，丢掉杀人嗜血的习惯，回归正途，一心向善，以偿还你们曾经所犯下的罪孽。我相信，总有一天，这阴风谷不会再是阴森恐怖的死亡之城，而是你们的第二个家。感谢大小姐恩德，我等定当谨遵教诲，弃恶从善。爹，你一生仇恨，有多久没有体会过家的滋味？如今女儿将阴风谷引回正途了，希望您和娘在天上看着，能够安心。
我就知道你还是会走。你怎么在这儿？以防你不辞而别。你真打算去找他？你不怪他？他可是你的杀父仇人。我爹娘曾经为了仇恨受尽折磨，也折磨了不少人。丁颖便是其中之一。人这一辈子，爱还来不及，若像我爹一样满是仇恨，岂不是很辛苦？所以你打算放弃这一切？如今对于我爹来说，这或许是一种解脱，也算是上天对他的惩罚吧。从一开始我就不愿意勉强你。只要你快乐，比留在我身边更重要。如果你真的想好了，我不拦你。